朋友们，新年好啊！我是佑丽，在这里先祝我们健康永驻频道的所有老朋友、新朋友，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健康康，精神头倍儿棒。当然啦，也希望咱们的钱包都能鼓鼓的，日子越过越舒坦。说到这钱包鼓鼓，咱们老人家啊，第一时间想到的，可能就是儿女孝顺给的红包，或者是哪天运气来了去买张彩票。但是佑丽今天要跟大家说一个可能完全颠覆你想法的消息。我敢打赌，有90%以上的退休朋友都在政府那里悄悄存了一笔几十万甚至上百万的私房钱，而且这笔钱你看不见摸不着，他自己还在那里偷偷的生利息领分红，每年都在变多。你听了是不是觉得我在说梦话？别急，你听我讲完今天早上发生的事，你就明白了。今天一大早我就被我那隔壁单元的刘阿姨给气到，不是又心疼又好笑。刘阿姨今年65了，退休好几年，每次在小区花园里碰到我，总是拉着我的手唉声叹气，说她那点退休金啊，一个月就那么2万出头一点，现在菜也贵，肉也贵，日子过得紧紧巴巴，想换个好点的冰箱，琢磨了2年都没舍得。我就问她，刘阿姨啊，你老说退休金不够，那你另外那笔劳工退休金你动过了没？领出来了没有？你们猜刘阿姨什么反应？她当时那个表情啊，我到现在都记得，眼睛瞪得圆圆的，一脸茫然地看着我，说，佑丽啊，你说什么劳退？我每个月领的那个，不就是我的退休金吗？难道还有别的？哎呀，我听到这句话，心里真是咯噔一下，差点想拍拍自己的大腿。我赶紧拉着她的手跟她说，我的好阿姨哟，您这可是守着金饭碗在喊饿啊！你每个月领的那个叫劳保年金，和你年轻时候老板帮你存的劳退金，那是完完全全2笔不一样的钱。一个是大家伙一起吃饭的大食堂，一个是你自己锁在柜子里的私房点心盒。我好说歹说，几乎是半强迫的，让刘阿姨把她那保管的严严实实的自然人凭证找了出来，带着她用我的平板电脑上了劳保局的网站。这一查不要紧，结果跳出来的时候，刘阿姨自己都吓得往后仰了一下，赶紧把老花镜扶正了再看。你们猜怎么着？她那劳工退休金个人专户里面，安安静静的躺着足足93万8千多块。刘阿姨手都抖了，反复问我是不是看错了小数点，这93万是怎么来的？就是她从前上班的时候，公司老板每个月依法强制帮她存下工资的6%。再加上这10几年来，政府把这笔钱集合起来拿去投资所赚到的分红和利息，因为他从来不知道有这笔钱的存在，也从来没去动过它，这笔钱就像被彻底遗忘的宝藏，在政府的金库里睡了10几年的大觉，自己还不断的长大。各位叔叔阿姨、兄弟姐妹们，听到这里，你心里是不是也开始犯嘀咕了？你是不是也跟我的邻居刘阿姨一样，一直都以为退休后每个月领的那一笔钱就是你全部的退休保障了？你是不是也从来没有去查过自己名下到底有没有这个劳退个人专户？如果你的答案是是，那我跟你说，你今天一定要把佑丽这期视频听完，因为它很可能帮你找回一笔完全属于你自己的被遗忘的巨额资产。而且啊，我必须要强调一个关键的时间点，刚刚过去的2025年，全世界的股市都在大涨，我们劳动基金的投资收益非常好。根据最新的估算，2026年的3月份，这笔钱的分红就要发下来了，而且这次分红数额会是历史新高，平均算下来，每个人账户里能多出超过5万块钱。这笔钱，如果你不知道，你不去查，你不去申请把它领出来用，它虽然不会消失，但它就只是一串冰冷的数字，没法变成你碗里热乎乎的红烧肉，也没法变成你和老伴出去旅游的那张车票。它的价值需要被你发现和使用，才能真正照亮你的晚年生活。今天，在这2026年的开头，佑丽就是要来把这个政府一般不会主动特地通知你的大秘密给捅破，手把手教你怎么把这笔藏起来的私房钱给挖出来，变成你实实在在的底气。我发现我们很多老朋友有一种特别要不得的想法，叫做政府给多少我就拿多少，别的我也不懂，也不去争。对于劳保年金，大家都很上心，天天看新闻，怕它破产，怕它缩水。但是对于劳退这笔钱，很多人却是因为完全不了解，所以一点感觉都没有。说实话，这也真不能全怪咱们政府的这2个名字起得太像了，劳保和劳退，听起来就跟双胞胎似的。但实际上，他们从根而上就是2套完全不同的东西。接下来，佑丽就用最白的大白话
给你们彻底讲清楚，只要你听懂了，你就会恍然大悟，原来自己可能真的就是个隐形富豪。这第一笔钱就是大家最熟悉的劳保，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大水库，一个很大的社会保障池子。咱们年轻的时候上班，每个月从工资里扣一点钱，老板也帮你交一部分，这些钱就像涓涓细流，都会进了这个大水库里。等咱们老了，退休了，政府就从这个大水库里舀出水来，按月发给我们。这就是劳保年金。它的风险在哪里呢？就在于这个水库是现收现付的，意思是现在工作的年轻人交钱，养现在退休的我们，所以大家才会那么担心少子化。因为以后交钱的年轻人越来越少，要领钱的老人越来越多，这个水库的水位就有可能下降，甚至见底。这就是为什么它总有破产的传闻，政府也总说要改革。这笔钱的好处是，只要你活着就能一直领，是终身的。而这第二笔钱才是今天的主角，劳退新制。这个制度是从2005年的7月1号开始实行的，请你一定要听清楚下面这句话。这笔钱不是大家共用的大水库，它是只属于你一个人的带锁的私人存钱罐。法律白纸黑字规定，你上班的时候，老板每个月除了发你工资，还必须强制性的再额外提拨你月薪的至少 6%， 存进这个以你个人名义开设的退休金专户里。这笔钱从存进去的那一刻起，产权 100% 就是你的，跟别人的钱绝对不掺和。更厉害的是，这个私人存钱罐是跟着你这个人走的，不管你这辈子换过几份工作，跳过几回槽，这个户头就像你的影子一样一直跟着你，里面已经存进去的钱只会增加，永远不会因为换工作而消失或者变少。最关键的一点是，它绝对不可能破产，因为里面存着的从头到尾都是你自己名下的钱。政府在这里的角色只是个超级管家，负责帮你保管，并且集合大家的力量去做投资。这个管家还特别靠谱，向你保证，就算投资最差的年份，给你的收益也不会低于银行2年期定期存款的利率。但如果投资赚了钱，赚到的利润就会分红，滚进你的个人账户里。这么说大家明白了吗？劳保是吃大锅饭，锅里的饭可能不够分。劳退是你自己家的私房小灶，饭菜做好了就放在你的碗里，谁都端不走。那问题就来了，既然这笔钱这么好，这么实在，为什么像刘阿姨这样的朋友 90% 都不知道呢？原因就在于，这笔钱是存在劳保局替你管理的虚拟账户里，平时你没有存折，也没有一张卡能随时看到它，老板每个月帮你存钱，是从他的账户直接划走的。你的工资条上可能有个小项目，但你不注意看也就忽略了。时间一长，10几年、20年，你完全感觉不到它的存在，自然而然就把它给忘了。你以为你退休后的全部指望就是每个月那一笔劳保年金，完全不知道自己还有个秘密宝藏。所以我说啊，咱们最大的敌人，有时候不是政策，也不是别人，恰恰就是咱们自己的遗忘。说到这，我得喝口水，缓一缓。叔叔阿姨们，又立我这么大年纪了，还要天天去研究这些复杂的条文啊、制度啊，是为了什么？不就是看不下去咱们辛辛苦苦一辈子，明明自己口袋里揣着一块大金砖，却总觉得自个是个穷光蛋，买菜为了几块钱计较半天，想对自己好点都舍不得。如果你觉得佑丽这话说的在理，是真真切切在帮大家盘点自己家里的财产，那请你现在就动动手指，给我们健康永驻频道点个关注，就是那个红色的订阅按钮，按下去它，顺便再给这期视频点个赞，然后在下面的评论区里打上查询私房钱这5个字，咱们把人气搞得旺旺的，让更多像刘阿姨一样还蒙在鼓里的老朋友、老姐妹都能看到，学会打理自己的财富，老了才能过得有尊严，这可是功德无量的大好事啊！好了，点完赞的朋友，咱们继续回来，算一笔能让你心跳加速的分红账。这笔账你要是不算啊，你根本不知道你错过了什么。为什么我要反复强调2026年3月这个时间点呢？因为劳退新制就是这么规定的，政府拿着咱们大家专户里的钱去投资一整年，赚到的收益会在第2年的3月份结算得清清楚楚，然后一笔一笔分配打进我们每个人的个人专户里。咱们回头看看刚刚过去的2025年，大家只要稍微看看新闻就知道，那是全球股市的大牛市啊！什么 AI 科技股涨得飞起，我们这边的股市也创了新高。
劳动基金这个大管家去年真是赚得盆满钵满，所以专家们才预估2025年全年的收益数字会非常惊人，平均摊到每一个有账户的劳工朋友头上，每个人大概能分到5万块以上。注意啊，我说的是平均。如果你退休前薪水比较高，或者你工作缴款的年资很长，那你账户里的本金就比别人多，那你分到的钱肯定就不止5万了，可能是7万、8万，甚至10万、10几万都有可能。你想想那个画面，你坐在家里看看电视，浇浇花，什么事也没干，政府这个理财管家突然告诉你，王先生、李阿姨，去年我用你的钱投资，赚了8万块，已经帮你存进你的私人账户里了。这感觉是不是比收到儿女的红包还惊喜？因为这完全是你自己年轻时候攒下的资本产生的回报。但是如果你压根不知道这个账户的存在，那这笔分红就只是电脑服务器里跳动的一串数字，它安安静静地躺在那里，你感受不到它的温度，你还是过着精打细算、省吃俭用的日子，为了排骨又涨了几块钱而心疼老半天。你说这像不像守着宝藏钥匙却天天喊饿的现代版故事？而且还有一个比分红更重要的时间点，你必须记在心里。按照规矩，劳退新制这笔钱，只要你年纪满60岁，就有资格申请把它领出来。请你听仔细，是年满60岁，不需要你等到完全没工作，正式退休，也不需要你等到65岁开始领劳保年金的那个年龄。只要你过了60岁生日，法律上你就拥有了自由支配这笔钱的权利。怎么领呢？你可以选择一次领，就是把几十万、上百万全部一次性转到你自己的银行账户里。你也可以选择按月领，就像领薪水一样，每个月领一笔，这取决于你账户里总额有多少。根据我的观察，很多老朋友都喜欢一次领出来，心里踏实。你想想看，如果你现在65岁、70岁了，突然发现账户里有80万、100万，你把它领出来，拿出20万把家里老旧的厨房、浴室翻新一下，住得舒舒服服。再拿出10万块，实现老伴多年的愿望，坐一趟豪华邮轮去看看世界。剩下的50万，存一部分在利息高点的活期存款里，或者买点非常稳妥、每年稳定分股息的股票，作为家里的应急备用金和长期饭票。这样的晚年生活，是不是一下子就从紧巴巴变成了从容容？那为什么刘阿姨不知道？因为从来没有人系统的、清楚的告诉她呀。劳保局通常只会寄通知跟你确认劳保年金的事情，对于劳退这笔钱，他默认你知道，或者需要你自己主动去查询、去申请的。另外，很多朋友是在新旧制度交替时期工作的，自己都搞不清到底适用哪种。这里我告诉大家一个最简单的判断方法，只要你在2005年7月1日，也就是民国94年7月1日之后，还在任何公司、单位上过班，哪怕只上了1年半载，那你就100%拥有这笔劳退新制的钱。就算你后来离职了、退休了，只要当时老板按规定给你存过，这笔钱就会一直躺在你的专属账户里，继续参与投资分红、利滚利，一直到今天。我估计啊，听到这儿，很多老朋友已经坐不住了，心里盘算着明天是不是就要去劳保局问个明白。别急，别急。现在科技这么发达，查这笔钱根本不用你出门晒太阳，排队拿号码牌。佑丽接下来就教你3招查账秘籍，你在家或者让儿女帮个忙，就能看得清清楚楚。朋友们，把老花镜戴好，拿张小纸片记一下也行，这可是打开你个人宝藏的钥匙。这第一招是最简单、最方便的，用 ATM 提款机查。这个方法最适合我们这些不太会用电脑手机的老人家。你手边有没有那种劳动保障卡，或者更简单的，你肯定有邮局的储蓄卡吧？你就拿着你的邮局金融卡，走到你家巷子口的邮局，找到那台自动提款机，把卡插进去，输入密码，在屏幕上找一找，会有一个选项叫做政府服务或者其他查询，点进去，里面就能找到劳工退休金个人专户查询这个按钮，按下去，屏幕上就会清清楚楚地显示出来，雇主总共帮你存了多少钱，投资赚的收益累计有多少，现在账户总余额是多少。当你看到那个总金额数字的时候，我提醒你啊，千万要淡定，捂一下嘴巴，心里乐开花就行了，才可不露白哦。第二招是最详细、信息最全的，上劳保局的网站查。如果你会用电脑，或者孙子孙女、儿子女儿在家，让他们帮个忙，
拿出你的自然人凭证，就是那张像身份证一样的卡片，需要插在读卡器上，或者用你的健保卡卡号加上户口名簿上的户号，登录到劳动部劳保局的官方网站，在网站里找到异化服务系统或者个人网络申报及查询，点进去，里面就有专门的劳退专户查询功能。用这个方法，你不仅能看到总金额，还能看到每一年具体分了多少红，收益是多少，甚至能看到你以前待过的每一家公司分别帮你存了多少钱进去。那个明细表打出来的瞬间，真的是对自己过去职业生涯的一种满满的成就感。第三招是最直接、最传统的，亲自去柜台查。如果你实在觉得机器复杂，家里也没人能帮忙上网，那就用最保险的办法，带上你的身份证正本，亲自跑一趟劳保局，在你们当地的办事处或者服务站，进去之后抽个号码牌，等轮到你了，就跟柜台的工作人员说，小姐先生，不好意思，我想要查询一下我劳退新制个人退休金专户里面还有多少余额，可以麻烦您帮我打印一份吗？他们就会很热心的帮你处理，当场印出一张最新的余额明细表给你。在大家兴冲冲去查账之前，佑利必须敲黑板，提醒一个天大的陷阱，这就是诈骗。每到年底年初，这种分红消息一出来，那些诈骗集团的鼻子比狗还灵，闻着味就来了。他们可能会给你发手机短信，或者直接打电话跟你说，陈先生您好，您的劳退分红5万元已可领取，请点击以下链接办理。或者说，李女士，您的账户资料有误，分红无法入账，请按照指示操作 ATM 进行身份验证。我求你，千万1毛钱都不要信。劳退分红是政府自动结算、自动分配到你的虚拟专户里的，根本不需要你点击任何链接去领取。而且，你想把这笔钱领出来到自己口袋，是需要你本人或者委托他人填写正式申请书，向劳保局提出申请的。政府绝不会主动打电话让你操作 ATM 或者网银。只要记住一点，凡是让你点链接、报密码、操作 ATM 转到安全账户的，100%是诈骗，看都不要看，直接删掉，电话直接挂掉。还有啊，我也知道有些朋友会有这样的顾虑，佑利啊，既然放在里面每年都有分红，那我是不是干脆不要领出来，让它继续利滚利更好？这个问题问得好，这就看个人的理财能力和实际需求了。劳退基金的投资收益虽然稳定，有保底，但它不一定是你这辈子能找到的收益率最高的投资渠道。如果你自己很懂理财，有更好的、稳健的投资门路，或者你眼下真的有急用，比如房子要装修，身体要看病，有笔债务要还清，那你把这笔属于自己的钱领出来，用在最需要的刀刃上，它的价值可能远远高于放在里面。反过来，如果你觉得自己完全不会理财，钱拿到手可能乱花，或者担心被各种投资骗局，甚至亲戚借钱给弄没了，那你继续放在这个超级管家这里，让他帮你管着，继续享受稳定的分红，等到将来更老、更需要用钱的时候再动，这也是一种非常稳妥聪明的选择。但是，所有这一切的前提是，你得先知道你有这笔钱，你得清楚它有多少。你连自己有多少身家都糊里糊涂，那才是真的吃亏。朋友们，今天佑利这期视频说到底是想教给大家一种盘点人生的智慧。人到了咱们这个年纪，要学会算总账了。除了你银行存折上的数字，名下有没有房子，这笔藏在政府机构里的隐形资产，你绝对不能忽略。它是你年轻时用汗水、用岁月一点一滴换来的，是你应得的，是法律保障给你个人的财产。当你真的查到那个数字，发现自己比想象中要富有得多的时候，你的腰杆会不知不觉挺得更直，你脸上的笑容会从心底里透出更多的从容和自信。面对儿女，你不用总觉得是负担；面对生活，你手里多了一份实实在在的底气。所以，听佑利一句劝，看完这个视频，明天一早就拿上你的邮局卡片，去楼下的提款机查一查。或者等晚上孩子下班回家了，让他们帮你上网查一下，看看那笔一直在等你的私房钱到底有多少。如果你觉得佑利今天这个寻宝攻略真的帮到了你，真的让你找到了被遗忘的财富，请你一定要订阅我们健康永驻这个频道，也把这期视频转发给你的老同事、老邻居、老战友、老姐妹，特别是那些辛苦工作了一辈子，现在已经退休在家的朋友，告诉他们别再迷迷糊糊过日子啦，咱们自己在政府那里还有一笔钱呢，快去查查，别亏待了自己。
能帮一个朋友找回他应有的财富，帮他过一个更宽裕、更舒心的晚年，这真的是在做善事，积大德。我是佑丽，我们在健康永驻频道，关心你的健康，也关心你活得是否从容。咱们下期再见。